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继续讲《秘密森林》第2季第10集。可怜的徐东仔还下落不明，连是生是死都不知道。他老婆有点可疑，手下那个女检察官也不正常，与部长就更不用说了，总是心慌慌。团长一心扑在检警协商会上，还利用此事转移舆论对警方的攻击。李岩在和东部地检打得火热，闲暇之余还找人刺探情报。嫌疑最大的还是镖局长，镖局长的店距离失踪现场仅650米，而且不在场证明可能也是假的。黄始木突然把注意力放在了前地检长酒驾猝死案上，他怀疑徐东在的失踪跟此案有关。吕部长知道后变得紧张起来，连饭都不吃，就跑去见前地检长的妻子。黄始木去议政府了解情况，这案子办得有些草率，行车记录仪偏偏在出事当天没开，女检察官记得出事前一天还开着，这就有问题了。竟然知道为什么报告上没对这部分做出解释。徐东在草草结案，却在1年后重新展开调查。这么看来，当年经手此案的应该不是他，女检察官在他手下实习，所以是女检察官办的这件案子。死者本就患有心血管疾病，也做过心脏支架手术，虽然是发病导致的猝死，但死者当天去过哪里，为什么会死在那条路上，这些都没调查清楚。女检察官说这不是徐东在的错，徐东仔是相信他才签的字。黄始木突然想起一件事，他从包里拿了份文件出来，女助理说这是他之前帮徐东仔整理的资料，一共有3份，大概是3月14日给徐东仔的。那天男助理还偷吃了女助理的糖果。前地检长的调查报告在徐东在这儿，西谷派出所的调查报告在黄始木手上。黄始木质问他们，徐东仔刚失踪他就问我有什么特殊事项，还特别强调找出徐东在失踪前在查的案子，为什么没提这件事呢？女助理说忘了，可他却记得糖果，到底是真忘了还是故意隐瞒呢？女检察官出去了一下，她偷偷给向徐东在透露消息的调查组长打电话。另一边，韩汝珍和张刑警去调查镖局长的店，这是一家小吃店，镖局长妹妹在经营，直接问肯定不行，得用点手段。韩汝珍借口用下厕所，厕所在后面，镖妹妹把钥匙给他，他趁机把另一把钥匙也拿走。来到后面一看，这里的环境挺适合葬人，厕所旁边有一个上锁的房间，里面传出了一阵声响，好像是挣扎的声音。他赶忙打开锁，里面很暗，还有一股腐烂的味道，地上还有一滩血。这时小吃做好了，张刑警想帮韩汝珍打掩护，刁妹妹一看钥匙没了，立刻变得紧张起来。再一看上锁的房间被打开，立马变成一副被发现小秘密的样子。张刑警打开灯，韩汝珍的目光落在油布上，难道徐东在被藏在油布下面？揭开一看是只老鼠，虚惊一场，搞了半天是家黑店，这环境这卫生，以后还是少在外面吃吧。刁妹妹一听他们要举报，态度立马强硬起来，一看就知道想把镖局长搬出来吓唬人。两人没理他，韩汝珍突然变得伤感起来，这么久了还没找到人，怕是凶多吉少了，每天有那么多人失踪，徐东仔恰巧是检察官，恰巧是他认识的人，所以投入了很多人力物力在寻找。若徐东仔只是普通路人，恐怕就不会这样了。另一边，女检察官告诉黄始木，刚才去问了一下行驶路线、行车记录仪、通话记录，这些东西都过了保存期，被删除了。他对此表示道歉，当时应该把这些资料收好的。黄始木问他刚才去问谁了，他说是南扬州警局的调查组长。他突然告诉黄始木，徐东仔和前地检长好像有交情。前地检长出事后，徐东仔很是惋惜。接着他又问黄始木，猝死案和失踪案有什么联系吗？黄始木说目前还不清楚。与此同时，黄始木开始怀疑吕部长的话，徐东仔明明说过，还给了吕部长一份资料，吕部长绝不承认那是标志长的档案，吕部长为何要隐瞒呢？黄始木来到南扬州45号国道，前地检长的事还有很多疑点，尤其是停车的位置，真相往往就隐藏在细节中。黄始木开始模拟案发现场建设，先是和前地检长一样，行驶途中突然刹车，把车停在路中间，然后是第二种情况，踩下刹车后把车停到路边。模拟完现场后，黄始木来到南扬州警局找交通系的调查组长，如果是突然发病，这应该停在路边才对，而现场情况是车笔直的停在路上，那是人烟稀少的国道，车速不可能低于60，在这种速度下紧急刹车必然会留下痕迹，而现场却没有刹车痕迹，无论怎么看都不是普通的意外。调查组长说是当事人自己叫的救护车，虽然电话拨通后没说话吧。黄始木又发现一个疑点，没开导航，难道前地检长对这条偏远的国道很熟悉吗？调查组长说可能用的是手机导航，但车上没有手机支架，
那唯一的解释就是对路很熟了。黄始木继续提问：3月18日，徐东仔和调查组长联系过，具体聊了什么内容呢？调查组长说，前几天发生了连环追尾事故，聊的是这件事，这不是瞎扯吗？如果是聊这件事的话，徐东仔为什么挂断电话后就去了前地检长出事的地方？调查组长死不承认，还问黄始木猝死案和失踪案有什么关联。临走前，他瞥了一眼公告栏，他刚走，调查组长就给某人打电话。不久后，团长和宇部长就收到消息，黄始木去了趟扬州，还问了调查组长很多问题，提问的方向都比较敏感，比徐东仔还恐怖。另一边，黄始木又跑去见前地检长妻子，据他所说，前地检长对南扬州不熟，就偶尔会喝。在葬礼上和徐东仔见过面，对他有印象是因为他是案件负责人，关于工作上的问题了解的不多，可以去律师事务所问问。黄始木去找前地检长的秘书，从这个秘书的态度上来看，和前地检长妻子有些类似，想提供帮助就有所顾忌。据他所说，出事那天，前地检长休假了，那也是前地检长第一次请假，他为了配合前地检长的行程也请假了。黄始木在他这找到了没开行车记录仪的答案。有些客户会提出这种要求，一般提出这种要求的都是大客户。前地检长滴酒不沾，却在那天喝了一杯烧酒。另外有传闻说前地检长在经济上有困难，好像是家里的兄弟创业失败了。黄始木突然有点迷茫，接连不断的谎言，错综复杂的细节，而且团长也在南扬州警局任职过，种种迹象表明前地检长的死有问题，但他无法确定这件事和徐东仔的失踪有关。当务之急是找到徐东仔，如果他在别的事上耽误时间，徐东仔生存的几率就更低了。他已经学会了担心，只是不知道这叫担心。宇部长一看黄始木回来了，就去问调查结果。黄始木说2件案子好像没什么关系。宇部长又问了下失踪案的线索，一听还没有线索，便开始数落黄始木。宇部长正准备给团长发信息，黄始木进来了，他拿出2份资料，还是那个问题。徐东仔第一次来的时候，除了戏谷派出所的案子，还带了什么过来？宇部长还是那个答案，没别的了。黄始木不信，如果只有戏谷派出所的案子，那当时不应该发火呀，这对检方来说是好事。宇部长懵了，黄始木这记忆力太恐怖。他装作刚想起来的样子，开始找那份资料。黄始木上前帮他找，宇部长找不到的东西，他一眼就找到了。宇部长满脸尴尬，他专门做样的说道：原来这镖局长也和戏谷派出所的事有关，那这3起案件都有关联，徐东仔为什么只告诉我2个呢？黄始木默默地看他表演。另一边，镖局长来到革新团，曾经的他和团长是一个级别，如今却天差地别，羡慕嫉妒各种情绪浮上心头。他往沙发上一坐，气势不能输。团长给了韩汝珍一个眼神，韩汝珍开始问他不在场证明的事，一句给我做好，让他立马认清了自己的身份。韩汝珍继续说不在场证明的事，案发当天晚上7点30分离开，10点30分回来，有充足的作案时间。另外，镖局长对案发地很熟，年初的时候还亲自致电龙山警局投诉那个区域因为没有监控，到处都是小偷，再加上镖局长的店在案发现场附近，韩汝珍有充分的理由怀疑镖局长和失踪案有关。镖局长为自己辩解，他只是徐东仔见过一面，虽然那次见面并不愉快，但还没到失去理智、杀人灭口的程度。这时出现紧急情况，团长让韩汝珍先去处理。是什么紧急情况呢？有人在视频下面留言，我现在才有勇气说出来。那天我在现场，我是目击者。3月26日晚上10点左右，我看到有人把什么东西装进后背墙，仔细一看，是人的腿。我看到了凶手的脸。所有人立刻忙碌起来，各部门互相配合，很快便查到了目击者的身份。但这身份有点尴尬，是个前科犯。这种人看到警方的第一反应肯定是跑得想个好办法接近他。装成快递员是个很不错的主意，但对方不上钩，一看就是老油条。另一边，组长在国科搜等鉴定结果，黄始木发现的不是灯，也不是字，是手表上的花。组长看了眼自己的表，完蛋了，凶手真是警察，这可怎么办？舆论刚停止对警方的攻击，汇报吧，警方的形象就没了；不汇报吧，良心又过不去。组长犹豫再三，还是决定告诉韩汝珍。此时黄始木正在问韩汝珍目击者的身份，身份证号报到一半，韩汝珍不说话了，然后一句等会再聊，别挂断电话。他收到组长的短信了，消息很快便到了搜查局长那。搜查局长当众对团长发火，这都是什么破事，马上把西谷派出所那帮人叫过来。秘密森林2第10集的故事到底又结束了。
徐东仔失踪案终于出现了转折，但这个目击者出现的时机有点巧妙。好了，今天就说到这里，期待我们下次再见。